问题哈，各位知道，族人们去工作，第一个最重要就是家保问题哈，很多的时候没有劳保，跟有劳保，在职业灾害的一个后续的那个理赔问题是差很大的哈。那我们来问问看大家哈，上班的时候什么重要？来，谁可以告诉我？啊，这边有人举手了，来，请告诉我。劳保。啊，老板啊，是劳保还是赚钱？来，就你回答我。啊，对，你喊出来是不是？好，大声的啊，劳保哈，来，我们给他一个掌声，谢谢我们的族人啊。好，谢谢你的主动哈，带动我们哈。好，那上班的时候赚钱也很重要，但是家保最重要。为什么？第一天就要家保了。那什么时候开始家保？是上班第一天还是领钱第一天？来，上班哈，好，来举手来，要举手哦。啊？好 ，OK， 好，来，这个一个小小礼物哈，有奖的都有哈。好，其实上工第一天最重要，不能等到领钱呐。等到领钱的时候，有可能哈领不到钱，你可能就职业灾害挂掉了、挂点了哈，都有可能哦。好，来第三个啊，上工第一天，再来，什么劳工要投保？是正式人员还是临时工？举手。好，最后一个，谁举手了？来，好，请告诉我。啊，正式人员。是吗？再想一下，再想一下。再给你一个机会，全部都要。我相信你应该答对哈。好，来，看看我哈，来，正式人员、临时工都要家保。好，所以各位族人们，我在说，其实啊，不管你是正式或是说打零工的，也要家保。打零工的没有雇主没关系，你就跟哪里家保呢？待会我会告诉你哈。来，好，再来，如果没有固定老板，要跟职业工会、劳保局、健保局3选1，要去跟谁投保？来，举手，来，劳保局是？好，好像不是哦。好，我看答案哈。答对了哈，好，刚刚那个议员，谢谢你啊，因为还有一个啊，对，啊，是职业工会，没有固定老板。也就是说，你可能是到处做，这边做那边做，这边做那边做，有没有？那就怎么样？那就是我们要怎么样？到职业工会家保，这个很重要哦，各位族人们啊。因为你没有固定老板，没关系，你要到职业工会家保，因为家保了就有权利哦。啊，好，再来，如果你有固定老板，要跟职业工会、劳保局、健保局还是这边还有一个特别隐藏的选项。好，有人举手了，来告诉我要跟谁投保？好，大家说，公司啊，公司的代表人是谁？老板。好，答对了，好，这个孩子很好，好，谢谢，好来，谢谢啊，上边祝同学来，如果说我们有固定老板，就是跟老板投保啊，好，接下来。如果说你要知道有没有家保，要打什么电话？因为应该很多人不知道，没关系，我告诉大家，你只要打02-2396-1266-31，你就可以跟他请问说，我现在我的老板会帮我家保，好，所以各位族人，这个电话啊，我这个投影片会留下来哈，所以你们都可以拿到哈。所以说这个电话就是你打过去直接可以问，好，当然啦，还有很多管道，我私下告诉大家。你可以到我们各地的就业服务站，找我们原住民的救护人员，因为我们救护站的同仁也可以帮你查劳保，好，对，他就可以帮你查，好，因为他有权限，好，当然就是后来是直接到劳保局的办事处也可以，好，也是可以的啦，哈，那所以这就是说要亲自去，但是这个呢是打电话就可以问到。也是可以，最主要是说他们有没有，重点是有没有，好，这样了解了第一点，我知道你的意思啊，就是说其实自然体认也是可
可以，或者说你是玉山银行的劳动保障卡也可以。但是主要就是说这个一切的管道，如果你是要直接打电话问的，就是这个，就直接打电话就可以问到了。好，接下来职灾补偿劳工有3个权益是比较难的，没关系，我们就直接先告诉大家，只要你是职灾，但是职灾有一个很重要的定义，那个定义等一下我会跟大家讲。如果你是符合的话，所有的必须的医疗的费用还有呢。不能工作期间的工资也要给你一个补偿。最重要的呢，就是如果是残废的话，后续还有一些生活津贴的补助是跟劳保局去申请所以说，各位主任，这个跟什么有关？跟你有没有家保有关系啦。有家保跟没有家保，后续的结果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还是要鼓励主任们，任何工作，无论是临时工要跟谁家保？临时工工会答对了。好，来这位。这个可爱的妈妈，来送给你一个小礼物来，一定没有固定的老板就是跟工会，有固定老板就是跟什么老板去投保因为有没有投保结果是不一样的来，那如果说发生职业灾害要打电话给谁？我送给大家这个电话，大家一定要背起来：0800-001-850，这是我们劳委会的一个特别关心劳工。特别发生职灾的一个主动服务那这个电话是免付费电话，欢迎你打。那这个电话是代表什么意思？001就是说你是最重要的，850就是保护你，所以各位主任们要把这个电话抄起来。那随时，如果你的族人或你的朋友兄弟，如果有这方面的职业灾害需要，你打电话过去问，那这个接电话的工作人员会协助你。如果你是在台中地区，他就会告诉你究竟去哪里取得所谓的职业灾害的一个方面的一个权益，甚至说谁会协助你，或者法律方面的协助都可以0800，好，跟着我一起来念一下，来0800-001-850，有谁可以背得出来？来，我送你他一个礼物小名字给我平安接下来，那劳委会在这个所谓的职业灾害的劳工，特别有一个个案主动服务计划。那这个联络窗口是跟哪一个单位？可以谁告诉我呢？是跟我们政府的哪一个单位劳保局吗？还是劳工局？劳工局。答对了，谁说劳工局的？送给你一个笔谢谢。好，答对了。劳工局下面有一个劳工安全卫生科，里面就有一个我们劳委会补助的一个计划的人员，专门协助你。所以说大家要好好的去运用如果你说不知道找谁，没关系，就打0800-001-850就对了只要打这个电话，就会直接协助到你，会告诉你要去哪里去找到职业灾害的一个预防的一个权益上面的好，没有投保，可不可以申请职业灾害补偿？可以吗？可以吗？你们怎么那么聪明？答对了，是可以的，但是呢，补偿很少。它等于有一点像我们的那个强制型的基本的啦那个基本的是什么呢？就是只有死亡跟残废，所以说很惨所以说一定要工作的时候都要做什么加保加劳保最重要。不管你是工会跟雇主都要去保，因为你第一天上班就要保如果你是打零工也要保因为主任们知道因为我们的工作环境，不管就是制造业，不然就是开车，不然就是营造，都是比较危险的。那危险的地方常常发生危险。那既然是有这样情形，我们都要加保好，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职灾保护法的这个职业灾害的补偿那这个是比较复杂，没关系，我就是告诉你说，你有加保，你的福利跟补偿是非常的优厚，所以这个部分你自己要加紧的去做这个方面的认识好，那安全是谁的责任？安全是照顾你的安全是自己的责任，那安全管理是老板的责任。那现在我们来看看工作环境不安全该怎么办？来，这几个选2个，谁可以告诉我？立即停工，再来，辞职不做好，其实就是简单的讲，就是一定要告诉老板，以及立即停工。
因为太危险了。好，所以各位族人们，不要因为说为了赚钱而没有生命的话，那以后也赚不到钱了哈。所以说工作的安全永远是最重要的。那另外呢，老板不理会，那我该怎么办？啊，检举哈。好，我们来看看，就自告奋勇啊，就说我要拿翻刀出来，要出草了啊。当然不要到时候严重哈，意思就是说我们要怎么样？我们要自告奋勇啊，去检举。那检举的时候就不要告诉老板说，老板我要检举你哈，千万不要这样子哈。我相信议员可以告诉我们，检举的方式要在哪里检举？是在人看得到的地方，还是人看不到的地方？检举的时候，检举它有纪律检举，可是有个资法的保护，所以检举单位它会保护你。对，因为他要知道你是乱写。那要不要告诉老板说我检举你了？看情况，如果他有欠你钱的话，你可以讲。好 ，OK。所以说，各位族人们，为什么我要问你这个问题？因为我们族人们很可爱，也很单纯，是台湾的国宝。为什么呢？我们都看到人就会讲实话啊。但是这个哈，所谓你告诉老板，老板不理会，你检举了，你就怎么样？就去检举他。哦，就不要告诉他说，老板，我也检举你哈，不要告诉他这样子哈。那我相信，慢慢的你们都会学会哈。但是私底下我会再告诉你怎么样去做会更好的哈。好，那另外呢，老板不处理的话，我们要跟哪一个单位投诉？来，简单的讲就是劳委会的劳动检查单位。那基本上我们全台湾哈，除了北高哈，其他都是由我们劳委会来管哈。劳委会有北区、中区跟南区的检察所、劳检所。对，没错。所以说，这个劳检单位都可以配合经过你的申诉之后，去到你们公司行号、工厂去帮你去做这个劳检，好，甚至有一个特别处罚的一个条例哈。没错，对，而且这个专线电话你上网查也可以查到，或是请议员来协助也可以的，都有的。好 ，OK。那所以说，我说你们很幸福，因为在地议员都是这样的关系。好，那现在呢，最常发生在工地上面，有谁可以告诉我，车坏发生什么事情？坠落哦，坠落哦，哈，再来是什么呢？这少一点哈，坠落是最多的哈。好，再来，开口超过几公尺要加安全护栏，5公里、2公尺、10公尺、10公分，谁可以告诉我？来，最后一位，2公尺哈，好，答对了，好，等一下，这个就补偿给你哈，好。只要开口是2公尺的，都要把它装护栏。等一下我会用特别投影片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哈。好，那如果高处，我在高处工作，要戴安全带、安全扶手，大概是1公尺、2公尺、5公尺。2公尺、5公尺，哪里？多少？谁可以告诉我来？应该是2公尺。2公尺哈，答对了，其实就是2公尺哈。只要你到超过2公尺的高度。对，一般身高，所以你上去的时候一定要戴安全带、安全扶手，不要因为说没有问题的啦 ，OK 的啦，那一 OK 的时候上去的时候跌下来了，就麻烦。好，所以说这方面的准备是很重要，但是我等一下会告诉你谁要准备这些安全护具哈。好，那工作前、工作中要不要喝水啊？请问一下，什么时候不可以喝酒？工作前、工作中、工作后啊？全部不可以。工作中工作后可不可以喝一点？可以哈，让大家最好不要开车啦哈，现在开车很危险的啦哈，所以说自己要保重哈，不要在新台地过意不去哈。啊，哪些饮料工作的时候不可以喝哈？来，有谁可以告诉我？这个男的好，保利达 P 还有感冒，为什么呢？因为这2个饮料里面会想睡觉这个会兴奋，这个会想睡觉那就会让你工作不够专心，有可能会因为在危险的地方而发生的一些不幸的事情。好，所以说这些饮料那另外呢，安全护具的问题，来，我们来问大家，发生职业灾害是父母害你的，还是天灾，还是不安全的一个环境跟行为呢？你看，我觉得我们族人们真棒哈，你们都答得很好，就是因为不安全的环境和行为才会造成这些职业灾害，绝对不是父母亲害你的，也不是人把你踢下去的，绝对不会的通常都是这样情形。那这样情形的话，我们来看看不安全行为什么样，因为没有带而发生最多。第一个就是没有带安全的护具因为没有带这些，所以说发生的这些行为而产生的这些职业灾害的问题就很多。那请问一下，安全的防护具是谁要提供？
是老板还是自己带？老板，其实是老板哦，不管是安全带、安全捂锁、安全帽安全手套，或是说这些所有你该有的，其实老板要帮你提供。所以说老板没有提供怎么办？来，我们看看老板没有提供会不会被罚钱？会会被罚钱，还罚到3到多少钱？看一下3到15万3到15万所以说你今天跟他讲，他不听，那没关系，你就打电话跟提供申诉就是0800000185，或是跟我们劳检单位24小时去申诉，请他去你的工地或去你的场所去做检查。那检查之后呢，他自然就会知道说他自己的问题啦。但是你不要告诉他说，老板是我检举的啦，不要太惨死了这个问题了好，那另外呢，23，那安全护具有哪一些？来，各位主任，我们看一下休闲鞋不是了安全的合格安全帽像这个是我们劳委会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安全卫生研究所特别研究的这个安全帽很特别它上面还可以是通风口而且是经过这个研究的安全的研究所以非常好那这个当然了如果你跟这边关系好，他可能会借你去利用大家知道吗？没有带去工地没带安全帽花多少钱？有时候500，有时候多少？有时候1000块不要跟其他一比过一区也是为了安全着想好，防晒手套不是但是要戴手套手套就是特别有安全的护具的那安全带、安全扶手，你在高空做作业，你在爬高的时候，超过2公尺以上，就要戴安全带跟安全扶手。什么是扶手？扶手就是它那个整个最重要的一个安全的可以去挂钩的地方，那个最重要护手霜不需要的啦我们上班应该用护手霜的太阳眼镜也不用，棒球帽更不用了耳罩、耳塞也需要因为你在制造行业，如果是工作的地方是属于这个 press 很用力的那种机器，耳朵很吵，对不对？那说老板，我要耳塞，那老板就该帮你负责这是很重要的安全鞋也很重要，安全眼镜，有的时候你是做这种喷砂的啦这个特别是这个烧焊、烧铁的那眼睛的问题，那耳机是不需要的好。那最后呢，我们参加这个职前的这个所谓的教育训练如果没有参加，我们劳工同也要花3000块所以是这个部分，其实我们的工会都要帮你办，公司也要协助你去参加。那如果说我们最少要参加的教育训练是大概多少时间呢？3个小时所以各位主任们就可以了解到说原来这是我们去上班的时候一个基本的一个教育训练。好，那这个地方我们先到这地方结束那现在呢，我跟主任们在用的投影片是介绍比较是属于这个，因为我知道主任们也跟我一样的情形，就是说我们是比较喜欢看图画看字是大家会觉得比较累所以我给大家的都是比较是图画式的那首先主任们听我这边一点点的时间，希望跟大家报告职业灾害的一个定义。那请问大家，如果我今天去上班在上班的途中，而且是正常必须经过的路而且在上班的路上我被人家撞了，不是因为我违反交通规则，请问一下，这算不算职业灾害？是这就是不管是上班下班都是只要你没有闯红灯，只要你有驾照只要你没有违反交通规则，是别人造成你的伤害，在上班或者下班期间都是，所以说这些都是职业灾害的范围。但是职业灾害会产生比较多，是因为在建筑物设备、原料、材料、化学物、气体、蒸汽、粉尘这类的工作环境，可能会造成劳工的疾病、伤害、残废、死亡。那这一切种种要成为真正的职业灾害，第一个就是你要家暴，要家暴才有劳工的身份，这样了解吗？还有在就业场所你执行业务发生的。第三个呢，产生了身体上面的疾病、伤害、残废、死亡，这些就可以算是3个要件，都算是一个职业灾害。所以各位主任们，我发现我协助过主任们很多我发现最重要的第一个就是你一定要家暴。第二个呢，你发生的职业灾害的时候，不要担心，有我们怎么样？我们有保护基金会，我们有议员，我们也有什么0800000185的这样的一个专线，可以协助你。所以说你不用客气，像自己我自己
协助过一个族人们哈，他是在这个机器工作场所被机器3个指头弄掉了哈。那他本来公司说60万给你赔你啦，可是后来哈我们听得很生气，于是呢我们就请法国基金会，还请我们这个0800018550的这样的一个我们的公务机关的我们这些朋友来协助。后来他拿到了100多万的这样的一个补偿的一个钱。可是照理讲，公司会直接要60万，那是因为公司里面要赔偿。是，但是所以说变成你要跟公司老板追讨相等劳保的钱，劳保他给他的钱。对，他可以抵充的一些费用但是最主要是这个公司他当时在做这个方面的时候，好像要把它一次买断，就是说跟你就没有关系了啦。所以我们当时也听到是很生气的啦，尤其这个族人刚受伤，而且是家庭支柱，所以说我们心里面就想说，这个老板怎么会这样对待我们族人？还是说看到我们族人随随便便草草了事？所以当时我们心里面听得很难受，就赶快就请我们的律师还有这个我们的0800018550的这个我们的所有的这个可以协助的我们都用上了。那最后打官司之后他得到一个赔偿是100多万那申请法务，因为我是帮忙过这样子的公司是法务那个这样赔偿，这是属于民事法。没错。他民事法里面法务它有限定，对，只在受伤的，对，要金额义务要多少才会。没错，这也是一个受限的一个地方。它有受限，它并不是说全部公平。没错。金额少，它就会有对，这个还是要看状况。包括现在，如果说你太有钱了也不行这样听懂意思吗？知道，因为你要去申请，可是你不动产也有钱。对，你太有钱了也不行，所以我们原住民难道不能太有钱？可以的啦，上帝应该会祝福我们很有钱只是说现在的法律有些受限所以说也是很麻烦。但是就古乐乐我的经验最后只有一个字就是勇敢的去做了真的为族人们去做。后来这个当然是透过很多管道跟协助。用威胁对也可以的。你就用威胁老板，如果你今天私下所有的员工之前都没有交，没错，检举，甚至我们劳检单位也会去做这样检查。没有，你还没有检举他，他事后一定会没错。可是你之前的只要这个动作都要出来，动作你有出来，他会检举，要检举他被罚的钱，没错。他有时候想一想，他就说还是要赔你。对，所以这个部分就是要有这个议员还有我们公部门机关一起的合作，真的，因为有些事情是要通力的合作完成。公司的态度说好没有问题所以说我说台中的族人很幸福因为我们的议员这么认真，我们给他一个掌声好了来，我们都是幸福的因为其实只要议员还有我们公部门一起合作，基本上这所谓的企业公司它不会乱来。我是说真的因为我们都有一些罚可以去罚他们就是看我们要不要用心去连接这些资源好不好这是我要跟大家传达的。所以呢，我们植栽这个简单是告诉大家，去年我们的植栽是怎么样，还是比汉人来讲还是高。所以我们为什么要一直做？原因是这样。那我现在来问大家一个问题请问一下，我这个礼物是最特别，这个礼物是会发亮。我会给一个特别会回答我的人。有没有人知道为什么我们原住民要55岁领敬老金？知道的举手告诉我。来，好，你说，来，有人先讲。没有你讲。来，你先讲。来，你如果没办法讲，就给我讲。为什么？来我们的这个长老来讲好不好？为什么要55岁开始领？一般汉人要65岁，对不对？为什么要55岁？请。因为我们原住民的生命比汉民族比较短。大家有没有听到啦？我们的委员已经清楚的把这个真正问题产生的真正的解答出来了我们给他一个掌声好不好？谢谢，谢谢，为我们族人发亮发光我们的长老好，那来，议员补充一下来。这个55岁的公告是原民会做所有原住民的人民平均值的。那所以说为什么
全国里面补牙可能就是我们台中市会55岁，55岁就是补牙全额免费，因为之前台中市是核武60岁，那我们后来要反驳，他就说我们平均年龄是55岁，那你60岁才给我们是叫55岁躺在地下的以上的，所以说后来在议会通过就是通过55岁，就是以这个为基准争取。我们再一次给孙议员掌声一下，好不好？谢谢。其实议员为我们发生很多事情被完成。那刚刚我们的委员已经告诉我们啊，为什么我们会55岁开始领？因为我们的平均的一个余命年龄寿命就是这样。那为什么会比较少？我跟在座的报告，我都告诉大家，都是意外产生的。因为意外，那意外怎么产生？就是职业灾害比较多。就是因为职业灾害的一个情形而发生，所以我们原住民平均的这个寿命比汉人还要低，所以大概低差不多8、9岁左右了，或是7、8岁，现在比较又稍微被提升了。估计50下，没错，10岁以下是重要的。没有错，所以说产生的职业灾害问题好大，所以说为什么原住民会55岁领，就是这个原因。所以大家既然知道我们要为族人去努力，就是把这个职业灾害要做深做透，才有办法去发挥，让族人得到一个安全的在工作职场的一个环境。所以呢，好，请说。是男生跟女生都一样，都是50岁就可以了吗？对呀、原住民就是55岁啊，都一样，因为我觉得没有不男不女啊，不是，男跟女都一样。这个花问的，我给他一个小小礼物。你要讲男女平等。男女平等，因为现在是性别主流化，好，各位族人们，我现在就用投影片来跟大家报告，产生危险的问题是哪一些？安全性有哪一些呢？比如说开口，我刚刚说开口超过2公尺都要装护栏哦，还有电气设备、电器的这个机具、电线、楼梯、车辆的机械、堆积的这些施工架、转动的这些机械。房屋的屋顶，这都是我们族人常去的地方。另外一种是卫生性，什么叫卫生性？对这个身体是危害的哦。比如说什么物理性的，高低温、湿度、噪音、震动、采光照明、游离辐射，甚至非游离辐射跟异常气压。像我们族人们有时候到潜水到海底的也很多啊，后来得了潜水夫病，有没有听过？应该有的时有耳闻，对不对另外是化学的，像有机溶剂铅粉尘特别化学物质。第三个是生物性的，霉菌细菌寄生虫、病虫，还有人因工程的，像这个座椅体重物像刚刚我来到这个地方的时候，我那个开车的这个司机大哥就说：“看到你原住民我真高兴啊！”因为他说他在屏东农专读这个5年他说他都跟我们族人们在一起。他说他最怕的就是参加乡运，因为每一次他参加乡运的时候，那些很重的东西在比赛，他都抬不起来。他看到我们原住民一上街就跑起来，哇，他都吓到了这样的所以说，各位，我们族人们在这个提重物上面是很认真很用力，可是无形中造成职业灾害也是越来越多，对不对？好，来，我们看这边坠落防止的这样的一个情形，那我来用图片。接下来我都是用图片跟大家介绍，因为我知道我们族人们比较喜欢看图画接收的方式好，来，那这个图片就是告诉我们一件事大部分的植灾比较多的是什么？这个坠落，再来是什么呢？特别是这个物体的飞落、倒塌，甚至感电就是触电这类的工作环境是最多的植灾的统计那我来跟大家看一下，这个危不危险危险。你看这个会发生什么事情？这个有可能会发生东西会怎么样？从头上掉下来的多么危险这个是危险的工作环境这个有没有想起来我们族人的长辈像背东西头放很辛苦嘞，很危险嘞这个也会有职业灾害就是身体上面造成的这个这在干什么他为了要装这个电线，他用这样子，这样对吗？对，这都是危险的。那跟大家看看这些危险范例如果是我乐这样子爬他都抱不动，因为我快100公斤。好，这个这个在修车了。这样子呢？这样对吗？对，这实在是危险。我跟大家看一看危险的环境这个有什么危险？
你看，再抵一个，再抵一个哈。那这个是真的是很危险，大家以为说啊没关系嘛，开玩笑啦哈。可是这个玩笑当中就可能会产生危险的一个环境哦哈。那这个也有坠落的危险。是在开玩笑，但是在工作。对，没错。你看他们这边这边感觉上就不是那么哈，这个有一天不知道的时候就会发生问题了哈。啊，这个你看他用这个用这个挖土机把它堆一个梯子上去，在那边弄哈。大家看到哈，这个实在是玩命啊！好，应该说他应该有那个，应该要有一个不同的哈。等一下我就会介绍，就是有一个栏杆式的哈，可以用那个电动上去的哦。好，这都是危险的。那这种呢？也是危险。可以吗？就是说让大家看看说危险的，那大家知道是危险的，以后就不会往这边发展了哈。啊，这里呢？也是危险。啊，这会发生什么危险？这是水哦。感电之后很容易感电哦，会触电哦。可是你踢到会感电吗？是，当然是比较不会啦，但是啊只要是只要是他接触有这个水的部分，受到感电的情形就比一般的情形更多。所以说这是危险哈。啊，这个人，对啊，就抢估哦，可能抢估像迪兰的抢估游戏了哈。你看这是要这样玩的哈。可是这个有一天哈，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哦。他这个人，就在做什么？就在打靶嘞哈。这样子你敢不敢玩？其实这个就是告诉大家说，这样子的游戏哈，可以的，那个太荒谬了。耍特技是可以的哈，可以，没有错。好，来。各位主任，我现在就是用图片跟大家报告哈。那这个地方是一个固定式的起重上下设备哈。你看，它从这个地方走上去，它没有一个什么护栏，所以呢，人在走的时候，有的时候不小心啊，昨天啊还是麻睡啦，或者昨天没有睡好，有可能会发生什么坠落哦，坠落哦。那我们应该怎么做？有没有？有没有看到我们现在加了一个栏杆？这样就是不一样啊。所以说，如果你的工作环境有危险状态，那要跟老板反映，哪一天你没有发生问题，老板走过去，他跌下去，那你已经告知他了，那他就是自己造成的，好不好？好，另外呢，刚刚议员都特别讲吗？应该用这种什么？有一个安全，有一个栏杆。